大家好，我是布衣公子。我们想要提高 PPT 的制作效率，快速访问工具栏绝对不可以忽视。大家注意看我的这个 PPT 啊，在我的这个页面上方有一排工具啊，那么这些工具呢，我是把它添加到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的。那么这个快速访问工具栏，大家的 PPT 有没有呢？有的，但是大家的 PPT 都是放在 PPT 的左上角。我们如何设置快速工具栏呢？首先要将我们的快速访问工具栏放到功能区的下方，右击快速访问工具栏，然后选择在功能区下方显示快速访问工具栏。接下来再把我们常用的这个工具啊，把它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就可以了。比如说开始的最右侧有一个听写，我们右击听写，然后选择单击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，那么这个听写的工具啊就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了。比如说我们单击插入，选择右侧的这个屏幕录制，然后右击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，那么这个屏幕录制的工具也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了。但是有一些工具啊，我们要有一定的条件才能激发出来。比如说合并形状这个工具，我们要选择任意一个文本框或者图形，此时单击格式才会在左上角发现合并形状这个功能。当然，合并形状这个功能啊，我已经添加到快速访问工具栏了。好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支持，再会。